张韶涵，一个熟悉又陌生的名字。熟悉，是因为10年前她曾火遍大街小巷；陌生，是因为已经好久没有听到她的消息了。比起张韶涵那干瘦的身材，还是林志玲这有些微胖的身材看起来更有美感，穿起黑色背心来，也是十分的性感。近年来的张韶涵不仅在自己的舞台绽放出光彩，还偶尔出席一些综艺秀，活泼可爱的个性真的是圈了不少粉。最让人觉得惊讶的就是她的身材，这样一个女神看上去真的是很瘦小，小小的身材却蕴含了大大的能量。近日现身机场的张韶涵的一身造型也是让大众觉得很惊艳。说到林志玲，大家第一印象恐怕就是她标志性的娃娃音了。除了这个标签，还有就是娱乐圈的大龄剩女的代表。如今43岁的她，要身材有身材，要颜值有颜值。很多网友会疑惑为什么还没嫁出去，恐怕这个问题只有自己才知道了。穿上黑色背心的林志玲真是大秀事业线，这好身材是怎么挡也挡不住。虽然露出的胳膊有些略粗，可是整体看起来还是非常协调的。黑色背心下搭了一件纱质半身长裙，荧光黄的颜色穿起来会有种俗气的感觉，可是林志玲穿上却是只有满满的少女感。林志玲真的穿什么衣服都能够穿出女神感，尤其是穿这种薄纱款的连衣裙，更是能让气质变得仙得不得了。这款裙子上身是紧身处理，从腰部往下开始则走了开叉设计，所以这款裙子是兼具了性感和仙气两种气质的，适合晚会上穿。有一种高级的性感叫做半透明，这款连衣裙的上半部分是用丝柔材质的吊带背心搭配蕾丝材质的半透明罩衫结合而成，裙摆部分则是雪纺材质跟蕾丝材质的拼接处理，裙摆上还做了个性化的拼花设计，让这款裙子变得个性又性感。如果不是林志玲，相信很多女孩子都不会把这款裙子穿出女神的感觉来，因为这款裙子首先印花设计就非常密集，再加上从头到尾都是被岩石包裹起来的处理，所以会给人一种非常压抑沉闷的感觉，不管用色多么鲜亮都没办法避开。所以姑娘们在选择的时候一定要避免掉这种款。同样的黑色背心穿在林志玲和张韶涵的身上却是有着天壤之别，过于干瘦的张韶涵穿起来真是一点女人味也没有，就像个假小子一样，而林志玲穿起来却是展现出了这曼妙身姿，十分的性感撩人。当86斤张韶涵和108斤林志玲同穿背心，网友平胸而论胖点挺好。从曾经如日中天的小哥后到如今的半退隐状态，张韶涵的身体状况让人担忧。在拍摄偶像剧《公主小妹》期间，为了在46天内拍完，张韶涵曾一天睡不了5个小时，马不停蹄的工作也让他身体吃不消，半年内3次因病取消通告，原本就瘦小的身材曾一度降到36公斤，最后竟积劳成疾，终于病倒。2008年张韶涵病发，结果临时取消各类活动，甚至原本获得最佳女歌手的她都没有上台领奖。去了医院之后，她被诊断为患有心脏2尖瓣膜脱垂，一度中断工作去加拿大接受治疗。25岁的林依晨赴振兴医院进行全身健康检查，健检结果出炉，意外发现她竟与张韶涵同病相连，心脏也有2尖瓣脱垂毛病，不过状况不若张韶涵严重，不需动手术。林依晨则说，医生说我有片2尖瓣膜较长，若严重会胸闷缺氧。加拿大温哥华的一家医院做了检查，
医生证实他患有心脏二尖瓣膜脱垂，因心脏血液回流的问题才造成他出现种种不适的情况，并建议他接受手术治疗。张韶涵表示，想另外再找医生为他重新检查，希望尽量不用开刀，改以药物治疗控制，因此这几天已预约别的医生检查。目前他依然留在加拿大休养，并服用药物稳定病情。吴怡芬透露，张韶涵在电话里的声音听起来还很有精神，得知最近有很多人关心他，他也表示很感谢大家。其实他前年在台湾检查时，医师已经诊断出他有心脏二尖瓣膜脱垂，这次选择回加拿大检查治疗，应该是他们家在那边有熟识和值得信任的医师，所以我们就静待他再次检查后的决定。但原本希望延到五月的新加坡演唱会，因为其他档期问题，目前改延到最快六月才能举办了。除了演唱会延期外，张韶涵这次返回加拿大就医，公司已经为此取消了他本月的20个通告和3个广告代言，加上要赔偿厂商宣传的费用，总计损失至少约合519万人民币。吴怡芬透露，张韶涵对于工作的要求很高，在工作人员眼里，瘦小的他一投入到工作中就像铁人一样，这次心脏病发也是因为工作太累的缘故。对于自己因生病而耽误到工作，张韶涵打电话的时候也直说对不起，但吴怡芬表示，先把身体顾好最重要，等他做完身体检查，再来谈后续工作。因主演斗鱼、仙剑奇侠传成名的台湾女星安以轩，近日被证实心脏患有二尖瓣膜脱垂症等多项疾病。据其经纪公司华谊兄弟介绍，安以轩的心脏病为先天性疾病，虽然暂无大碍，但华谊也已停止了安以轩所有的工作，在台湾放假静养，看似光鲜亮丽，永远花团锦簇的娱乐圈，其实只有冷暖自知。许多艺人工作起来因饮食不规律、睡眠不足、过度减肥等不良的生活习惯，再加上竞争激烈，时刻面临过气的威胁，艺人们往往压力大过常人。在如此的环境之下，心脏病已经成了圈中日渐流行开来的一种疾病。今年3月2日，张韶涵就因家族遗传心脏病突发，即返加拿大温哥华就医，医学检测报告证明，他首先服用了药物，但难以控制病情，最终只能进行手术。张韶涵本月的20个通告和3个广告代言已被取消，原定于3月29日的新加坡演唱会，目前最快也只能6月份举办了。更麻烦的是，如果4月份张韶涵仍无法复工，其经纪公司福茂将需赔偿上亿元的违约金。25岁的林依晨赴医院进行全身健康检查，健检结果出炉，意外发现她竟与安以轩、张韶涵同病相怜，心脏也有二尖瓣脱垂毛病。从来不知自己心脏有毛病的林依晨显得十分讶异，本来很担心，但医生解释很详细。医生说，现在很多女生有这种毛病，二尖瓣太长会使得含有二氧化碳的血液逆流，我的状况算轻微，幸未造成缺氧、胸闷、呼吸困难现象。据了解，二尖瓣膜脱垂症正逐渐浮出水面，成为一种常见疾病。20岁以上身材瘦削的女性，有近20%的比例都患有此病症。医学界目前仍无定论，原因可能与这些女性胸壁较薄，先天性胸腔较小有关。另一位同样身材瘦小的内地女艺人李小璐，曾在两部电视剧《青春的童话》、我的淘气天使中饰演心脏病人，而让人意想不到的是，现实中的李小璐就是一位先天性心脏病患者。台湾歌手吴克群曾在入伍体检时，就被发现患有先天性心房扑动，
进入演艺圈后，因为工作忙碌，心脏病多次发作，甚至曾当场昏倒在工作现场。2006年1月23日，吴克群成功接受了心导管手术，到现在身体状况一直都还不错。台湾新生代歌手 Tank 也同样患有先天性遗传心脏病，其姐姐和阿姨都是因心脏病发逝世。去年年底， Tank 在参加节目录制时心脏病发，当即被送往台大医院急诊，后经抽血检查确认健康无碍后，才重新投入演艺工作。自从 Tank 出道两年以来，他已发病数次，如今心脏病和抑郁症、免疫疾病、减肥综合症并称为行业内四大职业高发病，前车之鉴令人扼腕叹息。尤其是那些先天性患有心脏病的艺人，一定要更加注重身体健康。近年来，二尖瓣脱垂已成为心脏科及精神科的热门话题，它是很常见的心脏瓣膜疾病，大约有 5% 至 10% 的发生率，女性多于男性，尤其钟爱体型高瘦的年轻女性。在古代的西施、现代的偶像明星张韶涵、安以轩都有二尖瓣脱垂，大部分的症状轻微，但带来的身体不适也是会影响工作与生活，甚至也是会引发严重疾病，不可不慎。